李小璐在人前越发低调，日常除了晒女儿甜心之外，就是转发一些公益活动之类。8月3日晚，李小璐在社交媒体平台上晒出两张最新自拍，并配文 Happy Weekend Night， 看起来心情十分不错。照片中，李小璐坐在豪车中，身穿红色波点连衣裙，涂着大红唇，对镜嘟嘴卖萌，画风搞怪。照片中，她皮肤白皙，面容姣好，看起来像丝毫没有受到风波影响的样子，状态非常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